欢迎收看本期节目。我们今天要聊一个特别大的话题，很多人都在问，21世纪到底会不会是属于中国的世纪？这个问题呀，可以说跟我们每个人都息息相关。所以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聊一聊，看一看现在的中国在全球到底扮演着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它的政策又是什么样的。没错，你看中国崛起的速度和那个规模，真的是前所未见的。也正因为这样，全世界的目光都聚焦过来，大家都在琢磨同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是不是真的正在走进一个所谓的中国世纪？好，那要搞清楚这个问题呢，咱们得从几个关键的地方入手。咱们会先看看作为一个21世纪的超级大国，中国到底是什么样的。然后我们会深入它的经济核心，也就是大家常说的世界工厂。之后呢，我们再来聊聊它那套很独特的政治模式，还有它在科技方面的野心，所谓的数字丝绸之路。当然了，最后我们也要看一看未来的路上，中国又会遇到哪些挑战。好，那我们第一站就从大家最熟悉的一个标签开始聊起，那就是世界工厂。可以说，正是这个超级强大的经济引擎，才撑起了中国今天在全球的地位。大家看这个时间线这个速度真的是太惊人了。你想想看，2011年中国才刚刚加入世贸组织，对吧？还算是个新手。结果呢，一晃不到20年，到了2020年，它就已经成了全世界吸引外资最多的地方。这简直就是从一个普通玩家一跃成为了全球经济舞台中央的核心角色。这张图就更直观了，你看这个比例，中国一个国家的制造业产出差不多就等于美国和欧盟加起来那么多。这是什么概念呢？简单说，就是从你现在手上拿的手机到你家里的各种电器，全球的生产链条可以说都离不开中国这一环。当然了，中国的目标可不只是在国内，它通过一个叫“一带一路”的庞大计划，把自己的影响力投射到了全世界。你看，他在全球各地修港口、建铁路、铺公路，等于是说把自己的经济触角伸向了世界的每一个角落。好，问题来了，这么一个庞大的经济机器，它背后的驱动力是什么？是怎么样一个政治模式在运转呢？这就要说到中国和西方国家一个最根本的区别上来了。我们来看这个对比左边呢就是中国的模式，你看它非常强调国家来主导，要做长远的规划，而且最看重的是整个集体的稳定。那右边呢是西方的模式，大家可能更熟悉，它更关注的是短期的选举还有个人的权利。所以你看，这完全是两种不同的治国思路，或者说是两种哲学。正是因为有这样一套独特的政治模式，它的外交目标也就变得非常清晰了。你看，无论是说要维护国家主权，还是要在国际上争取更大的发言权，其实所有这些外交动作归根结底都是为了服务他国内的那个长期发展大战略。聊完了经济和政治，那咱们再来看看下一个战场。21世纪国与国之间竞争最激烈的地方是哪儿？没错，就是科技。而在这个领域，中国可以说是卯足了劲儿，要打造一条属于自己的数字丝绸之路。这个战略里头呢，最核心的一个词就是中国制造2025。它的目标说白了，就是不想再只做那个生产衬衫玩具的低端工厂了。他想干嘛呢？他想升级，要成为那个能设计、能制造高端芯片、大飞机、智能机器人的高科技强国。你看，这些领域简直就是一张未来科技的作战地图。人工智能、5G、航空航天、生物技术，可以说在每一个能决定未来的关键赛道上，中国都在跟世界上的顶尖高手们进行一场非常激烈的较量。说到这儿，你可能会觉得，哇，那中国的崛起简直是势不可挡啊。不过呢，事情也没那么简单。实际上，在它未来的道路上，同样也埋着不少挑战和地雷。这些挑战可以说是内忧外患。从内部看，有这个人口老龄化的问题，还有堆积如山的债务。那从外部看呢，跟西方的关系越来越紧张，再加上全球经济本身也不景气，这些压力都实实在在的摆在面前。所以你看，聊到最后，核心问题其实已经变了，不再是问中国会不会成为一个全球大国，因为它已经是了。现在真正关键的问题是，它到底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大国？
这就把我们带回到了咱们一开始那个终极问题上：中国的未来到底是会成为一个和大家一起合作共赢的全球伙伴呢，还是说它会成为一个想要改变游戏规则的系统性竞争者？这个问题的答案可以说将直接定义我们这个世纪剩下的几十年会是什么样子。